社群网站反映连锁寿司店水杯有不明白色粉末，疑似漂白水。卫生局回应如下：卫生局接获反映，立即派员前往依食品良好卫生规范准则查查，客证现场稽查中。倘查获业者提供之餐具有洗洁剂残留，将依食安法第八条规定，命业者限期改善，借其未改善，依同法44条处60000元以上2亿元以下罚款。按食品良好卫生规范准则第26条规定，食品业者应提供干净清洁之餐具，不应有洗洁剂之残留。卫生局据以要求食品业者应选择检验合格及标示完整清洁剂产品，清洗碗盘餐具后以清水冲洗干净，避免洗洁剂残留，以维护消费者食的安全。后续如有消费争议无法获得妥适处理，可拨打1950向市府消费者服务中心咨询申诉，或至行政院消费者保护会网站进行线上申诉，消保官将全力协助，以确保市民消费权益。